这时间的过真正足恐怖，光阴似箭啊，岁月如梭。人生短暂啊，这时间不停留，一分一秒，一直过，无要倒转来。不抓紧不行啊！不抓紧不行。做咱读册啦，有一句奇语：少年不努力啦，老大徒伤悲。人生总活啦，万几工。开万几工，你若袂晓就甲扣掉，老伙仔拢袂做啊，甲扣掉，你困的时间甲扣掉，拄啊剩万外工。速度已过啦，命亦随减。一工过过啊，生命搁减少啊，如少随鱼啦。水有何乐？敢若鱼仔伫咧鱼缸共款，迄水一工一工减少。鱼仔靠水咧生活，伊若无水啦，就要拗住。做佛做讲啊，大众当勤精进，如救脱难。精进啊，见福果，下代就做轮回。如救脱难啊，敢若火烧甲麻牌共款。敢若水啉到颔棍啊，你无拼袂使，已经用要袂喘气啊。但念无常啊，顺路放逸。这无常啊来啦，就三寸出奇啊！无常当时要来，咱毋知影。我是用做来比喻啦。我的上人，我的师要往生伊，我去八卦甲看。伊甲我讲一句话啦，剩下拢无讲。无常，无常啦。一个人好好，无代志咧行路，下半身怎切落？下半身切落。一窍不起啊！可是伊过春的时间到啊，伊大汉已经到啊，拄啊一假期，要转去啊。但念无常，顺路放逸，敢若毋通害代啦，需要做这，毋通害代咁跳，爱拼，爱拼啦，无拼袂使，无常迅速啦，轮回路险，释起后做个咧披露啊。人写报了后有9成对咧三恶道，
地甲几道情生，有九成搁来六道轮回，搁来生生死死，哦，这种袂好消解。所以做一个菩萨行者，咱地藏团队啦，哦，这行者，即摆师父讲这吼，大家互相勉励。做一个菩萨行者啦，毋是遐简单。哦，爱忍受别人所无度忍，忍受别人所无度忍的痛苦啦，会痛苦。哦，甲这切跋，行人所不能行啊，忍人所不能忍。做这个菩萨行者呢，爱忍受别人无度忍的痛苦甲切跋，佮爱舍弃世间呐，舍弃咱这世间呐，一切物质的下望，佮爱喜欢啦，爱食大餐啦，爱穿水啦，爱佚佗啦，种种的下望，你爱舍弃这物件，舍弃男女的情爱的下望，舍弃男女情爱的下望，爱舍弃翁仔某仔之言呐。虽然从这听咧哦，要做一个菩萨哦，除于讲你这个菩萨是假啦。用嘴咧讲的啦，若像金梦娘、像天上星嗰啲菩萨啦，观世菩萨啦、地藏菩萨啦，这舍弃翁仔某仔之言，儿女之情啦，儿女之情，天伦之乐，就拢爱舍弃。就是书咧讲的啦，你的贪嗔痴疑慢有断无？财色名是随，名闻利养，对这世间的荣华富贵、五欲六尘。你有断无？对这男女的爱欲，对这五蕴有一个下望，你有断无？你若真正要做一个真正的菩萨，你这物件拢爱断，这物件拢爱断啊。所以有一个典故，有一个阿呆比丘啦，阿呆比丘，伊安怎讲呢？别人无爱做，我拢来做，别人无爱做，我先做啦。若甜的我上后壁面，我摆伫上后壁面甲伊食。一切杂事啦，拢我来做。累积无量无边的功德啦，人命中啦，即个阿呆比丘啦，无病，心无病苦啦，错恶，我是佛祖安尼错恶，自在往生。别人无爱做的。我拢来做，苦工啦，艺术咧讲的行人所不能行，若好的我摆伫上下壁面，甜的啦、甘的啦，我摆伫上下壁面，安了解啦吼。所以思想出这世间，事讲无爱讲啊，看清清楚楚。恁会误袂误，我毋知影。这情色，男女情爱叫情色啦。家庭天伦之乐，儿女之情啦，翁仔某之言啦，即叫家色。敢若铁人啊共款，一目，甲你绑掉咧。甲你绑掉咧啦，互你无得解脱。你永永远远嘛咧六道轮回。恁拢听有，但是我爱讲，恁做袂到，恁做袂到啦，恁听有，儿女之情啦，翁仔某之言啦，天伦之乐啦，你甲你舍掉呢，你够可怜，迄个是家舍啊，迄个情舍啊，迄个锁链啊，每一工为着这茶啦、盐啦、米啦、醋啦，拢有一个拍面。就这名闻利养啦，世间的荣华富贵啦，男女的情爱，你看嫁人娶某所延伸出来啊，你看后壁伊的业障有偌济，将选六道轮回啦，上至皇帝啦、总统啦，下至这庶民啦、百姓啦、乞食啦，通通一样，通通一样就对啦，通通一样，所以书咧讲的啦，要做一个菩萨，不是那么简单，不是那么简单啦。所以学过这条路啦，你也会晓悟，
你若袂晓悟啦，你要解脱，要离苦得乐啊，难呐！哦，所以高僧逐日安尼讲啦，皇上皇帝威严呐，下不过阳寿，敢听？皇帝哦，哦，上至皇帝上大个对啊，皇帝威严，伊的威严呐，下不过阳寿，总我100岁，总我100岁啦！啊，看伊偌威严，看伊权势偌大，地位偌好，啊，名声偌响，总我100岁，啊，弹指即逝啦，啊，弹指消逝，一个镜头爱读一下个对吧？单一个对啊，就无呀，哦，大宋江山呐，会辉煌啊，比如这个国家啦，哦，一个做富裕啦，哦。啊，百姓安居乐业啦，会敌不过气数啦。这气数个气势，就是天灾地变啦，像即马这瘟疫安尼啊，舞遮久，1、2年啊，搁咧舞，啊，搁袂消去。地动啦、火灾啦、水灾啦、风灾啦，哦，种种的天灾地变，哦，这大宋江山来辉煌，哦。敌不过气数啦，顶多啦几百年安尼尔，所以师兄师姐，你计较啥？人啊，高僧逐日搁安尼讲哦，世间上上解毒的，莫过帝王者。迄阵啊，皇帝啦，了你即计划啊，朝廷袂错，9元7组全部拢对，独清官员拢对，全部拢抬头，一句话尔。哦，所以世间啊。上解毒的莫过帝王者，啊，这佫无毒的哦。上解毒的咱人内底面就要妖量，拢即个妖量咧作怪。啊，迄林梦妮个安尼讲啦，海上的妖量佫无恐怖。迄阵啊，林梦娘啦，伫这莆田啊，看到这讨鱼、讨海，遮鱼下早出去，我都倒转来，家庭破碎。啊，无囝伫内底面咧等，口仔默默叫，口仔哀声不绝。伊看到这种情景啊，伊的心拢碎，所以发一个大愿啊，我林梦娘对天起誓，对天发愿就对啊啦，咒抓就对啊啦。我以30年的血仇来换这渔民的平安，或者渔民无灾难。伊家己个老母安尼讲啊，我林梦娘心系大海，心系大海，哦，今世无要记个对啊啦，听清楚无？哦，全部来扶持，哦，来护航这渔民，或者渔民啦会当安居乐业。你看这种愿心，啊，啊，这种愿心足大，这个无大，哦，师父啦，心系佛法。心系三宝，心系众生，尽未来者，生生世世。师兄师姐，你有这种愿，你若发这种愿啊，会六地震动，六地震动啦，爱听清楚无？要燃烧自己啦，照亮别人，哦，照亮别人。所以做一个菩萨行者啦，毋是遐简单。伊咧讲即尾妖量啦，就是每一个人心内啦。伊咧讲个贪嗔痴啊，哦贪恋啦，有要搁较济，有要较济，贪色啦，贪爱啦，贪钱啦，贪名啦，贪利啦，哦贪食啦，贪佚佗啦，哦，拢贪济啦，爱敢听清楚，有啦贪恋，啊，搁来上界严重诶。就是自私自利，你看即摆世间人，大家个自私自利。我听佢讲一句话，要找发菩提心的，会晓牺牲家己的，去利益众生的，会晓宁舍性命个无要紧，去救人的啦，要对找。哦，问你做一句话，哦，所贪恋啦，啊自私自利啦，啊搁来暴怒。啊，个嗔恨心啦，看到无介意的，
无下你的意的，啊，佫无法啦，哦，佫无法啦，啊，佫来个写底写点，要请你当做要加你，啊，要请你啦，哦，当做要加你，啊，要害你去死的啊，互走安尼就对啊。所以事看这世间人哦，我真正目屎哦，佮上至总统，下至百姓，拄仔是咧讲个情色、家色、贪钱起二万，啊，佮是即尾妖量咧作怪。林某人讲的，提倡新要讲的，即尾妖量咧作怪。哦，伊要写报哦，伊一点会遗憾，可是我都将即尾妖量啊，甲除掉。众生的心内啦，共款贪嗔痴作歹，所以每一工活伫痛苦啦，啊，活伫烦恼内底面。阮囝安怎啦？阮翁安怎啦？我的家庭安怎啦？需要是这学佛啦，爱学到一心不乱；念佛爱念到一心不乱。什么一心不乱呢？就是你的信心呐，你的信心，信愿行呐，你的信心袂使乱，啊，你的愿力袂使乱。哦，什么叫信心袂使乱呢？比如讲业障现前，你袂退转，医生来检查我生癌嘛，你袂退转，不但袂退转，你会欢喜，我要离开这苦海啊，我要等下西方极乐世界。哦，安了解无？哦，当着病苦啦，啊贫穷啦，日子歹过啦，会障碍啦，哦啊不如意的啦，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哦，袂影响你的一心一意啦，袂影响你的切愿求生西方净土，所以需要就这，咱这人菩萨，所以已经讲啊，无爱讲啦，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你的愿力，你的切愿啦。爱分困切，做至诚的，做困切的。你逐工甲阿弥陀讲，甲阿弥陀发愿，阿弥陀佛，啊，我心如带底，我三宝地主带底，啊，我即刻为咧喘，我护持三宝，行善做功德，我持戒持啊做好，啊，我大汉若到，我要等下西方极乐世界。你逐工甲发愿，你请阿弥陀客人来接你，啊，你要离苦得乐。要解脱，只有即条路。这世间无啥物通去留恋的，无啥物通去怀念的啦。哦，爱了解啦吼。所以你的心愿，哦信心、愿力，拢袂使乱。当着家庭的不如意、病苦内底无啊，哦家庭的逆境种种，你拢袂停。哦，所以要做一个菩萨啦，就是爱安尼。哦，你看咱地藏菩萨的团队啦。有这因缘，有这机会，你无要去拼，无要去冲，啊，要等何时呢？所以缘生啦，则起；啊，缘灭则散啦。这世间就是因缘法，了解无？就是因缘法。哦，咱一世人做代志做了上界价值的，就是家己。道场啦，迄件代志，有多上精神。了是缘呐，讲到这缘呐，哦，事搁讲一遍。迄家己公忙的啊，我听迄管理员咧讲，搁带我去参观啊。迄从日本时代毋知偌久，拢一句拢伫啊。拖来到即摆你看几年啊？哦，日本时代哦。啊，拄啊，当咱地藏菩萨团队。去遐做演讲，去遐搁超度法会，即个演团起起来。啊，无迄副祖上啦，拢后注意。迄种会师啊，个啲拢变成会师，啊个即个因缘教，就是咧等啦，等北港地藏菩萨团队啊去进修，啊去发心，啊去遐做超度法会，每一个月初一、16拢爱去，不间断。你看这个。迄着做慧能大师啦，着做慧能大师啦，哦，有一个天竺啦，天竺就是印度啦，哦，有一个天竺的高僧大德，禅宗的高僧大德，伊的外号叫主要禅师，哦，
西渡东土啦，哦，伫印度来到咱这边，伊即个华姓术啦，曾经预言，伊个安尼讲哦，哦，毋是讲预言哦，佮徛一个碑，石头刻伊个叫碑啦，哦，在170年以后，170年以后哦，有就活菩萨会来主世，会来大转法轮，弘扬这禅宗法门，救度无量无边的众生，就是讲这动作。啊，170年了啊，这个缘就已经起来。啊，迄阵啊，六祖伊的师父弘忍大师传伊八会，大毛做出伊八会，迄歹人要害伊，迄是偌艰苦呢？一山过一山，啊一岭过一岭，啊厝也毋敢等伊，啊事也毋敢等伊，啊伫个列轮队内底面住15冬，啊尾列轮住做伙，啊咧食物件啦。拢食锅边菜，迄个轮队拢刣嘛、青生啊嘛，逐顿嘛拢肉，吼，伊拢食锅边菜，吼，啊伫个列轮队内底面呐，甲遐讲经，吼，叫因介绍，啊叫因奉生，叫因护生，吼，伊甲列轮队安尼讲啦，讲前罪啦，吼，前罪会使忏啦。会忏悔，啊，心如可以种，哦，心如可以种啦，啊，诸我莫作，众生弘扬，茫茫大海啦，回头是岸，哦，放下屠刀啦，立地成佛，哦，伫个列轮队内底面10几冬啊，哦，爱歹人嘛是安尼甲害，安尼甲害，伊即摆已经剃度做一代宗师啊，第6代宗师，逐晚放山咧，哦，要称大迄个衣钵啦。你看为着名，为着利，安尼伤残，哦，你看偌恐怖，所以这因缘呐，有好有甲歹，啊，不管好甲歹啦，拢是缘生缘灭啊，啊，拢是缘生缘灭，啊，所以师开大这段呢，师开始这段啦，大家互相勉励，啊，啊，咱下暗上地藏经，啊，要上地藏经的进程呢，即摆师傅先介绍一下吼。后礼拜的拜六，就是9月15，保全大功。啊，礼拜就是家己道场超度法会，啊，啊，佮过迄礼拜，佮过迄礼拜就11月初7、初8，要去台中山岳做超度法会。拜六下早爱去布置，布置了倒转来，礼拜下早佮出门，哦，一天的法会，台中山岳，啊，佮过。11月14就是高山，哦，爱了解啦吼，做个只师兄师姐报告者，啊，希望大家通退转，因为这人生呐，这苦海真正足苦，3苦8苦无量之苦，真正苦咱挡袂牢，哦，爱别离苦，还亲回苦，急不得苦，五蕴色身苦，生老病死苦，你若转到西方极乐世界，要到遮苦。完全拢没有，因为西方极乐世界莲花化身啊，毋是白种无血所生啊，要到生的苦，哦，啊西方极乐世界嘛无老的苦，你看咱这世间有这肉体，啊若食老啦，啊骨头歹了了啊，连行阁袂行，连坐阁袂坐，为拢食鸡啊，拢坐轮椅啊，啊逐工辛苦白疼。啊，喙齿搦了了，啊头毛白苍苍，要食一个好食嘛袂食，看了眼，啊，逐个去走医生馆，哦，生老病死，西方极乐世界嘛无死的苦，咱这世间人要下报啊，一定有要脱离，迄袂输咧倒啊咧挂肉咧，哦，四大咧分离啦，做一个往生者。啊！你讲8点钟至12点钟，你嘛叫甲顶头，你怎啊分别脱？你甲顶头啦，袂输举倒咧挂药肉，伊会生怨恨心，啊生怨恨心啦，就会地到入面，哦，生老病，你看这病啦，这病看来咧活啊，有够艰苦的艰苦，哦，有够艰苦的艰苦，啊一条路
生老病死，哦，西方极乐世界个无遮物件，嘛无三恶道，所以需要是这，要等于西方极乐世界呢有条件，不可小善，今后着因缘啦，得生彼福，哦，讲好话，存好心，做好事，以后是大人，修净了三恶，哦，修五戒，皈依三宝。菩萨戒、出家戒，哦，发菩提心去利益众生，像迄个供养天上佛安尼，哦，爱了解啦吼。悠悠讲故事啦，莲花宝座前，所希望咱大家谨记在心，莫讲一工过一工啊，敢若行尸走肉咧。一个表法尔啦，上界重要地藏经来讲啊，哦，49行以内。这人做五着做是恶业啦，啊，以到违背为地到去随小的，啊，为鬼道去做清洗啊，伊个家官人替伊做功德，一直甲做，一直甲冲，啊是你本人有一个规划，我49天以内要上100倍地藏经回向我妈妈，啊，像国母女安尼对啊，因妈妈就去解脱，离开地狱，往生天界。啊，世间人会晓安尼做的，主要是这个。他会这样做吗？他不会。个人死倒伫厅边啊，伫殡仪馆啊，查查一礼拜10天就出去啊。哦，当下不会相信无毋对。我甲你保证，一个月以后你就毋知这人啊。伊伫地狱，伫鬼道，早梦暗嘛梦。啊，我讲干个囝到无要紧甲做功德，无要紧甲上经。你敢袂了解？你袂了解。啊，事做，我明明白白。敢若一个犯人即摆搬伫家啦。哦，伊到礼拜四啊，就咧问啊。啊，阮某要来甲面会，阮爸爸妈妈来甲面会，啊，阮囡仔要甲面会，啊，较无来。你看伊种心境，敢若倒安尼挂。主要是这，事做来讲一句坦白话啦。你要离苦，你拢是。情色、家色，你拢爱搞，无你讲得出。我不会骗你啦，哦，事咧讲拢经营落去，啊，我讲会到做袂到，我若讲会到做袂到，涂骹理亏就了无干地，我无做出来。天地可见，诸位可见，你学会修的，就爱像师安，毋免大顶大面，毋免大山头，毋免信上济，拢毋免。因来你敢听？听无啦？你看你头规啊拢白啊呢，啊，啊，更毋知精神哦。我嘛觉得很奇怪呢，聊你敢听？你一个面，逐工个苦过面，逐工个烦恼个，啊，我要怎讲伊啊？我敢甲因来讲，去甲看卖咧，你个往生我阁毋知影咧，啊，毋知影死我，啊。啊，为着迄家伙啊，啊白死，主要是这，伊是足自卑的人个。我看到世间人咧做了，我是目屎流个，我心肝疼咧，啊，我咧讲这啦，就是释迦有做咧讲个，就是观世音菩萨咧讲个，地藏菩萨咧讲个呢，有教因果好，哦，如是因如是果，有基础者。哦，数学师姐、台北师姐，哦，教啥？听无？听无爱做呢，爱行呢，性愿行呢，这叫坐行并重呢。如果若听无爱叮当呢，听无爱叮当，等于灵魂呢，还敢听清楚？哦，听有无爱叮当，等于灵魂啊。你爱听有，搁落去做，这叫坐行并重，安尼就100分。啊！你搞到解脱，哦，爱了解啦吼。好，咱即摆看地藏经，今仔第几句？换下，第几啊？啊，你毋是迄条啊吗？98页。因为咱上地藏经啊，迄阵师傅讲过，刘文清老师呾写报。哦，咧为上地藏经上49天，
即种为做功德，还了解无？啊，即摆尾也跟两个亡者，一个柯仁德白号的，啊，一个住伫这溪口的，就是大木图，哦，靠这因缘就对啊啦，哦，拢替做功德。啊，伊家眷无落做，啊，咱就做，哦，因为菩萨不舍一个众生啦，你个这众生和我上歹，我上大冤心人啊，我共款袂使甲舍掉，我共款甲伊共佛度，啊，你救，还了解啦吼，好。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心性微妙法，百千万劫难自无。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地藏菩萨本愿经观行，高量波斯功德延品地心。彼是地藏菩萨摩诃萨成佛为性，将这离体恶鬼合将白合眼。世尊我观业得众生，高量波斯有品有德，有一生受福，有十生受福，有百生千生受大好利者。是世分道为愿世尊，为我所知，你是分个地藏菩萨。我今以在离天宫之世众会，三业菩提波斯高量，功德品中弥动地天。我为你说地藏白佛言，我以其事观要有分，何个地藏菩萨，南业菩提有自供，在ผู้大心大中者大差力，大破文定了无最下并脚，乃至能赞因也，能切不忘，只是将将不忘记者，时代公定有报时时，留令期待自地，下心寒悄，亲像偏波时，结束临时乱言为路。是个王者所过后面，如果是白天和沙个功德之，何以可怜是个王者？只是罪病强分，其不愿记者发大自信，是个后面有如此的，这些心中将彼七宝记住，何况一时受用，何此地藏了未来世。有自供，只可闻定故佛他时，也不应想乃至菩萨成佛天智无相，供之应办供养菩萨，是个王殿当地三界为地世世，修行命乐了令一次菩萨，何力回向法界，时代国王殿一心业中，上为大梵天王。何此地藏了未来世有自供，只怕闻定故生佛他灭，业之今相毁害破落，乃令花心受报，是个王并有自应办，有关他人乃至百千名天，可是皆因是个王定，百千心中相为转轮王心，如是他人当报。百千心中相为成个王心，经令伊他妙见，发挥用心如是个王，乃至主人真成佛道，以此个拜不了无边，何此地藏未来世中，有此个王之破老文定，因此老病其写上道路，有一两般期待此心。
东入西汉后出地中未来世界，有善男子善如理，以护法中将小善果，毛发沙丁定彼所修护理不可为路，何处地中未来世中，留有善男子善如理，无会形象菩萨形象，天智慧形象，转轮王形象，不是应用地无量法，常在一天修成名路，留应回向法界，是因后理不可为路，何处地中未来世中，留有善男子善如理，古代圣经典有听闻一句一句，发音中心赞叹恭敬，何是供养是因后代各拜，无量无边留应回向法界，其后不可为路，何处地中留未来世中，因善男子善如理，无分他时代圣经典，信者无是供养，瞻礼赞叹恭敬合掌，留于五者后悔害者，修报应未了道法心，后看得人当供法心，如是定非三世成就，将为自效果，但我自力相为轮龙，怀疑千花高花自效果，何处地中未来世中，留有善男子善如理，以护法中所证善果，后报是供养后修果大事，后证明经典乃至以貌以质，以三因地如是善事，但你回向法界，是你功德百千成就修成名路，不但回向自家观想，后自心地言如是之歌，比三生修路，下一地万般，是个地中不是因缘，彼是如是地是无他偏地是彼是见乐地是彼复言世尊，我将修来将智定力无量菩萨摩诃萨，乃是大不可思议心通智慧，广大众生是地中菩萨摩诃萨，一诸菩萨誓愿清净，世尊是地中菩萨，一言不变有大因缘，如本师佛言观音弥应化别千心天，可以了得具愿相有必变，是地中菩萨教化了得一切众生，所发誓愿业所如千倍业行菩萨，世尊无关未来及现在众生，以所自出以南方千界之地，以托照地无作起看事，是调明小化乃至金银唐地作地中形象，小有供养将礼赞叹，是你其自觉地是众利益，何地为是一家土地红亮，二家家体应安，三家全部成配，四家因水应受，五家所求随意，六家无水会在，七家以好撇度，八家多转无邦，九家出入信号，十家得无成义，世尊未来世中以现在众生，留令以所住处方面，走如是供养，地如是利益，可悲无言世尊未来世中，留有善男子善如理，以所住处有处经典，以菩萨像，是你经名传透经典，供养菩萨无上利益，以本性业以后是你，乃至最会得财，大会社会一切恶事世界消灭，不可见乐地是你在心的自信小记，可以高扬不土地先动迷惑，乃至超无所见，丢马丢米阿弥陀佛，将地利有该有地面，有相前用地中菩萨利益其事，你是光天比喻心通，北千归依相分地
是，了未来世中有世人出现努力，供养菩萨经转土世界，但以地藏困怪经以所修行者，利益归心念利用何之，无了一切灾害皆不如意事皆不利弊，何况灵修会大利道何是灵果，也有西方怪兽，诸天怪兽用何是灵，何故地如是显现用何？该有将来地藏菩萨其天空必转头心空观境，作此念必见处理苦海，见了烦恼一时之果，迭代用何见闻利也必得是理，你是世尊将变闻相，行别千万有大和相关，所谓别和相关，大别和相关，随和相关，大随和相关，有和相关，大有和相关，智和相关，大智和相关，亲和相关，大亲和相关，别和相关，大智和相关，方和相关，大方和相关，灭和相关，大烈和相关，金和相关，大金和相关，天魂和相关，大精魂和相关，千轮和光，大千轮和光，波轮和光，大波轮和光，地轮和光，大地轮和光，瓦轮和光，大瓦轮和光，宫殿和光，大宫殿和光，海魂和光，大海魂和光，一点为相光，如是点和相光一，此地妙音各自大将，天龙八部灵会灵天，听我经典一得利天宫，请用赞叹地藏菩萨一灵天中，利益定事不是一事，巧行一事正是地事，必见菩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树，转世一世会中有一菩萨摩诃萨，别观世音上这离去，阿归合将被护给，世尊是地藏菩萨摩诃萨，一代慈悲怜悯最可众生，一切万业世界化千万业心，所有功德皆不是以为心之力，我闻世尊以西方不用诸佛，也可得以赞叹地藏菩萨佛，前世过去现在未来诸佛所记功德，有不能尽行者，有往世尊普告大家，这次用地藏地业定数，为万世尊为现在未来一切众生，全用地藏不是一数，灵天龙八部将地会好，回归观世音菩萨，利益娑婆世界，有大因缘流电流量，流浪流露流心流贵，乃至流得最高众生，为你名家跟你行者，两摩尼家赞叹你家，其次众生必不相待，必不退转众生明天具修妙法，因果众生不会受记，你定记大慈悲，怜悯众生以天龙八部，听我说说地藏菩萨不是以利益之事，你当得听我经说之，观世音面会莲世尊，观要有本佛个观世音菩萨，未来现在诸世界中，有天地修天后智，有我算上天有一对一恶道之家，如是天地流浪流露，当现相信有见地藏菩萨形象，也闻地藏菩萨名，一家一人是诸天地，专精天后修大快乐，言不对三恶道本，何况见闻菩萨，以此用法以后因是不归应作不是供养，所有功德合力无量无边，何处观世音了未来现在诸世界中，有得众生灵命众生，得闻地藏菩萨名，以下念念一家，
以此众生言不离三无得空，何况明明众生，不妙观修众生民众临下地在本德会以后修法地众英雄，也是别念迷众之心，安以结文地得观想，将下地不会定，为其自心修法地众菩萨形象，是日就是业不下修当灭者，修施功德世界度，修炼正业是日就是业不明智，应有一切最重业将合对恶事者，修施功德明众之业，皆是因天修行妙路，一切最终性解消灭，何处观世音菩萨着未来世有人自如理，有你可是有三世五世七世以下，往事父母乃至同是兄弟姊妹，是你年纪重大，只有父有其自观修，菩提路在何处？成好世界，成好天中，是你着能修法地藏菩萨形象，乃至文明以将以礼，以你真切的无对操心，稳定坚定将你供养，是你观修加因业光，非恶出家皆当业受，成事人无兄弟姐妹，修法地藏英雄将你供养，甚至解脱心灵天定，修行妙路是因观修，如有何利一生灵天，修行妙路者，皆是自功德专精成理，修持妙路是因建立三切力量，一心将地地藏形象，两句名义观以万倍，功德菩萨现无边际，一个是因观修成觉，有一梦中菩萨现在是念，听命是因一诸世界，见诸观修，因名为力量菩萨念千遍记忆千里，是因道德菩萨现处在土地归世，众生为何现世以是红颜，无知疾苦乃至坏事，不能记分何况其事，是你并见的菩萨无定受记，何处观世音菩萨，了你来世有善男子善无灵，有法功大慈心，救助一切众生者，了修无上菩提者，了处以上界者，是主人定见地藏形象救命者，即心归依有意向化以后不归因心供养奖励，是善男如定所愿修行，应无障碍，何处观世音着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如意，要求现在未来并且万有定观，并且万有定事，但当归依将地供养赞叹地藏菩萨形象，如是所愿所求悉解成就，何况地藏菩萨期待慈悲，应用后愿是你一世万条，一得菩萨无定受记，何处观世音菩萨，着未来世善男子善如理，一代清净殿亲信定定，全不思议事，有口有相中无名词，高是灵修算地算马，东经年月不能同享，是善男子定有修业将必定消度，所以大圣经典无可想象，如是一日分地藏菩萨名，见地藏菩萨相，以本心恭敬顶礼，敬意用法以后一切一切愿意供养菩萨，一切随意家就以利益也，看菩萨见念天合众情好，回修向大人命天时，即心定中后水地定，心我心就良下因当因彼此杀害，一切力量献上其力，是世男子世如理，一世人中见见地藏菩萨现无边际，一世因此修观定罪，其日放假之业聪明，因
经第一年顺，见东应记并不往昔一故一记，发出观世音菩萨，了未来世有志灵天，一世不将救者回观，有道悲喜，有道向善，家体不安，观修分散，有诸坏事都来磨死，虽往时间都有经报，如是人间问题总变，见地总现自性共用，两万万变是自不如意事，渐渐消灭即得安乐，一世红颜乃至一世梦境，世界安乐何处观世音菩萨，有未来世有善男子善女，有因地仙，有因转世，有因仙术，有因技师，离散林中归到河海，乃至大水有应验道，是你先当量地中菩萨明白别，所归土地归心为何，应自正爱永不安乐，乃至弘一何乐世主，一切都还不能顺境，回归观世音菩萨，是地中菩萨，一样不偏有大因缘，有善一直众生皆无理有定数，悲切业中算不能是，是故观世音第一世界六宝世界，离三我世界众生，悲切业定应受安乐，你是世尊你所祈愿，我观地作为心灵，明和三界所难尽，皆不将的意念干，你的灵体无用处，流浪流入了用心，可以运动归恶道，即心归于大慈心，修命专精助罪将，消息不灭问来家，迷地分心在何处？将你前面印出亲，心中未来该不行，有笑有花带舒心，必乱将灭不降下，三世力量量极明，菩萨当然不变退，是机观修所行感，将对后处顺处理，了了不退是初心，只要无定修行经，有修无上菩提者，乃至处理三界看，是你机法大悲心，先当将你大师兄，一切诸法所成就，因不业将命正直，由你发心念经典，有道分别超彼岸，随你是观故事意，三道三王道回事，是你有业将业高，一代千年不灵机，供养地藏以用法，以后因是诸万劫，以正罪安排世界，一日一夜救红尘，华因将是心我心，救了下因记忘记，三世以来无杀害，只是数量大数地，皆以梦中见不变，该来遍地理秘密，因是见到令疑问，千万心中应不报，一世大事不思议，连世世人有智慧，并将将先给解备，家庭兴衰观修理，虽望只条血不安，求家怀为不轻视，其实将你地众生，一切恶事该消灭，只梦中尽地安，一世红标心归好，有你三日记造害，高好亲手记恶力，恶心恶鬼变恶痛，一切自然诸苦恼，但当将你经供养，地藏菩萨大师兄，如是三年大海中，应是诸恶该消灭，观音之心听无杀，地藏无情不思议，悲切万劫衰苦咒，讲算大师如是念，地藏明智令了分，乃至见上将内者，用法以后因是风，供养悲切修妙乐，有了一次会不改，毕竟先不巧成事，是个观音力动之，可个有三处沟通，小为人天定地十三，你是世尊基金邪地，有好地藏菩萨摩诃萨定，你做誓言地藏地藏。
是心力不可思议，你知慈悲不可思议，你知智慧不可思议，你知辩才不可思议，见识西方智慧赞叹，上沙你知不思议事，千万业中不应得知，地中彼我见你在得力天中，一百千万业不可杀不可杀，一切智慧菩萨天龙八部大会其中，在一定天之众生界，彼此三界在会体中间，不孝一日不应是自众生对恶事中，一日也何方见得我不敢于阿弥地高，当别千万业家无有自己，地藏是人也无地众生，只些无见邪恶假掉，中法身心思解脱，了无恶言念念情中，一时之国无分是用，别切业法度随机归谢力度大智，地藏无见因天意天理超乎小义理，未来之世了有天理皆生难出生努力，以佛法中种小成果，以马一经一沙一地，你则应用好势力，将修不修不应配饰，何处地藏未来世中，六天六日虽也不应，落在何处领对处中，有机文修是主众生，六眼两地一佛名，一菩萨名一故一记，大圣经典是主众生，一心念方便求法，一是因所天不变心，为吹地角天灵成天，修行妙乐一是世尊的萨奇，现在未来天地教，我皆应皆互效力，一代心通方便大，不能对在诸后处，你是地藏菩萨摩诃萨，我会合将被护给，世尊为万世尊不以为故，未来世中了也生难出世努力，以佛法中一量共敬，我也变成方便多脱世界，一切事中所的改判，何况文字写出，样样修养自念也不相得，也不推转转是一时，会中有力菩萨，便是高中被护念，世尊我自己在力，观音如来赞叹地藏菩萨为心世力，不可思议未来世中，也有生难出世努力，乃至一切天良本次境界，一地藏名名有将地形象，地基将合力归观世尊，为未来现在一切众生，来日三世佛格以降生菩萨，偏偏我当为你分辨三界，了未来世一生难出世努力，见地藏形象具问此经，乃至他小向化一时以后定不不是共用，三盘将来地理是八将理由，一家天用合量，二家成个理见，三家心性相应，四家后代普遍，五家一切红家，六家皆业苦因，七家离罪回灾，八家无得财业，九家灵见勤见，十家心贵早起，十家如转难行，十家为恶行乐，13家专精上14家道性偏向，15家有密地恶，16家小地灵他，17家有救改正，18家观修烦恼，19家出坏小辈，20家要得用功，21家一处进他，22家要往安乐，23家先弄离开，24家修好修行，25家出性赞叹，26家穷本离归，27家了住民心，28家毕竟贤惠，好此一方众菩萨，了现在未来天良归心，问地藏名，地藏名，了问地藏公安事行，赞
谈谈交际的七种语言，一只小小成品，二只乌叶小妹，三只猪粉好用，四只土地土地，五只精中困定，六只小命大汤，七只毕竟成婚，你是西方一切出来，不可说不可说，诸佛如来，一代菩萨变中爸爸，为释迦牟尼佛，请用赞叹地藏菩萨大悲心念不可思议，他比情有时时得一天不不容量我，千亿自用供养释迦牟尼佛，因地藏菩萨一切将会记好讲的，阿将你贴地藏菩萨供愿敬愿哈，地藏本世高亮见面，龙转阴也是真相，今世福大成，可以福强决定不连成，南无地藏菩萨摩诃萨，南无地藏菩萨摩诃萨，南无地藏菩萨摩诃萨，南无汉那达那多拉呀耶，达那切那基础基础，摩那摩那如来王婆那苏达罗王婆那罗萨婆，南无汉那达那多拉呀耶，切那切那基础基础，摩那摩那如来王婆那苏达罗王婆那罗萨婆，南无汉那达那多拉呀耶，切那切那基础基础，摩那摩那如来王婆那苏达罗王婆那罗萨婆，阿婆罗罗萨伊摩悉萨，阿婆罗罗萨伊摩悉萨，阿婆罗罗萨伊摩悉萨，尼巴尼巴帝乔哈乔哈帝婆那尼帝尼那那帝尼尼尼帝婆哈千帝千尼千帝萨婆，尼巴尼巴帝乔哈乔哈帝婆那尼帝尼那那帝尼尼尼帝婆哈千帝千尼千帝萨婆，尼巴尼巴帝乔哈乔哈帝婆那尼帝尼那那帝尼尼尼帝婆哈千帝千尼千帝萨婆，唵婆那摩尼达利萨婆，唵婆那摩尼达利萨婆，唵婆那摩尼达利萨婆，南无地藏菩萨摩诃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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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咱老师搁传文章哦，要来拜忏。即摆你看即张忏文，哦，做一人无来参加的，前礼拜来拜忏，我即摆就讲哦，爱注意听。南无你个爱拜落，哦，你看书拜啊，南无你个爱拜落，啊，到台湾地藏王子王你爱背起来，安尼讲听清楚，听无？我讲一遍哦。你两个抱团来到边啊，你来拜点吃饱点。南无南无南无，佢爱拜落，啊，或者王佢爱背起来，啊，了解啦吼。啊，咱拜7遍，哦，如果时间允许啊，咱拜21遍，啊，咱听清楚。哦，啊，我即摆介绍这经文，注意听哦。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应离三恶道。啊，你甲地藏菩萨求，啊。你讲我地主某某某，我三宝地主，我媳妇叫某某某，我永远我爱尽未来这劫，离开地狱，离开鬼道，离开畜生道，含三恶道无会就对啦。哦，意思你要转西方极乐世界，因为西方极乐世界无三恶道啦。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速断、速断贪嗔痴。咱来这世间轮回，哦，来这受苦为贪嗔痴作怪，哦，袂拄啊，林牧民所讲的。哦，贪婪啦，哦啊自私自利啦，啊暴怒啦，哦啊邪知邪见，就贪嗔痴。哦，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常闻佛法经，佛法经就是三宝，
这个地藏菩萨发愿，我生生世世拢要亲近三宝，所以是咧讲诶，我生生世世依心啦，时时三法，爱了解无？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金手戒定慧，这戒定慧个三法，这上界重要诶。你有咧持戒，你自然个这上定诶功夫；你有上定诶功夫，你自然智慧袂开，爱知啦吼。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行随诸佛啊！你生生世世尽力来这业，拢有佛祖来主事，拢有佛祖来主事，你要跟随佛祖，来学这佛道，安尼就对啦。个佛祖诶所在，你生生世世就对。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不退菩提心，这拄仔顺咧讲诶吼。你当个障碍，当个困难，当个糟蹋，当个厝诶逆境，当个病苦，种种诶逆境要去突破，要去超越，你茫退转，愿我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决定成安养，我想着世界正着无生法忍，我马上要回转娑婆，要来地甲几道清净，有着地藏王菩萨大转法轮，救着三恶道众生，六道众生，拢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无顶受圣记。你拜忏悔，爱忏悔啊！讲你诶迄个忏悔师傅捧出来，忏悔啊！地藏菩萨放光，甲你无顶，甲你烧头壳，有做甲你烧头壳，安了解啦吼。愿我台湾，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分身遍地杀，千百化身，观世菩萨千百化身，因何身得度可现啥物身？伊要度一个国王，现做国王。要度一个阿嬷献做老菩萨，要度一个囡仔献做囡仔还没算，要度一只狗仔千百化身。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广度诸众生，爱知啦吼，好。南无台湾地藏王，愿我愿平三恶道，南无台湾地藏王。
即摆是我咧主持，我咧主持，啊，好啦，三百，我补一下。即摆需要注意听吼，咱一摆就7遍，啊3摆就是11遍。然后时间就是安尼。即摆威龙甲下总，你咧唱咧表了，你头壳莫动，你规个就好，哎个规个你头壳唔动，头壳动袂吼，你个牙莫顾，佮摕无鼻啊。你啊无手袂出来，你个规号就爬开，规号爬开。啊，毋信众咧拜无共啊，信众就爱拜，爱观赏，爱甲调整做。哎，你拜就该观赏，你过去世啦，无数只未来今世所做恶业，全部插除掉，爱了解无？哦，啊，照伊经文，落去观赏，落去观赏，爱你接触爱消，爱知啦吼，好，那个地藏的圣和沙盘。南无地藏王菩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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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地藏王菩萨。南无
德，至诚坤切，至诚祈愿，愿以上功德，上持地藏经功德，拜地藏禅功德，将地主所修一切诸功德，一切善业功德，至诚大回向，化解一切有情众生，用得一切苦难众生，该众生福德，讲好话，存好心，做好事，愿以上功德，拜忏功德，上地藏经功德，将地主所修一切诸功德，一切善业功德，再次大回向，王者，老分清老师，王者，可仁德技术，王者，阿木堂技术，地火消毒，恶业消毒，业障消毒，痛苦消毒，累世累劫，万亲借主，该万色嘅，不执着，不妄想，不挂碍，万缘放下，自在解脱，离苦得乐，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上品上生，花开见佛，莲花朵朵开，大解不生法界，回灯娑婆，王土有情，愿以上功德，上持地藏经功德，拜忏功德，将地主所修一切诸功德，一切善业功德，再次大回向，中央不净土，上道四常无，大济三得苦，若有见闻者，设发菩提心，尽出一报心，同心结乐。南无阿弥陀佛，南无观世音菩萨，南无大势至菩萨，南无清净大海众菩萨，南无大愿地藏王菩萨，南无十方三世，一切诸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法界婆罗蜜，大众亲自礼敬。他们三度火量，不共破教，无暇行作三法。起，再起，三法，起，微信，功德圆满，阿弥陀佛。就继续和这样的小法师上拜。微信，阿弥陀佛。阿弥陀佛。